议题当然要更深入的来讨论下去啊！刚刚的新闻里面也有看到，中国大陆呢连续三天这样飞过来这一边干嘛呢？带领我有轰炸机啊，什么的 Y 8啊，什么轰六系列的，到底这一些呢军武工具呢有没有这么好用？好用的地方在哪里？而且呢，还有一个中国大陆呢这几年呢全力的强化他们的国防，大家有目共睹，全世界都看到了，是不是这些轰炸机什么系列，其实他们还有加码投资要再升级的打算呢？当然问一下。而且啊，那个雄威，刚刚那个瑞德哥讲到，就是说这几天中国大陆的飞机啊，一直不断的穿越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石垣岛、宫古岛那个地方的区域。你看，就是轰六轰炸机在这里。我的朋友啊，我一个好朋友，他是一个那个航空公司的机长，他上礼拜六飞了一班哈，就是区域的哈，飞到这个冲绳去。他说他在飞到钓鱼台附近的时候，就听到。尬坡道哦，所谓尬坡道，就那个国际紧急搜救频道、紧急频道那个机坡，他们通常讲机坡道。这机坡道就听到日本人用那个非常不是那个很那种腔调很奇怪的中文讲，这里是日本的领空，请你们入侵日本领空的飞机马上离开。哦，用中文讲，对，三秒钟之后，同一个坡道马上变回去啊，真的、啊。这是中国解放军航空兵，我们在国际空域进行我们的例行训练，请与我们保持距离。客机都听到这两个讯号在互相喊话。对，因为它是透过国际紧急通那个搜救频道。那真的是讲给大家听的嘛？没有，当然，因为在那个情况下，大家我也不知道你的那个无线电频率，你也不知道我的，当然就用尬坡道去喊，因为尬坡道是一个等于是一个广播频道，就是说大家在里面喊什么？因为如果说今天假设说一个这个中国的船在哪边失事了，要是不小心就要。透过这个坡道去喊，这样所有人都听得到，就是要他有紧急状况，对，所以他就透过这个尬坡道去喊。所以你的朋友都已经证实了，中日真的是在对峙中啊！而且真的是上个礼拜真的是非常的热闹、哎，而且这一次哈，中国大陆的他那个过去的这个军机，他有运8的这个那个预警机、雷达机啊，另外他也有轰六。其实啊，说真的。运8的这个预警机啊，它有好几种。那有一种通常它现在称为叫运8平衡木，但这一次呢，它这次去的应该不是这个飞机，是一个像那个电视上现在看到画面的，这前面有一个这个侦测雷达，向前大概侦测到大概150公里左右，它主要是一个海洋监测型的一个飞机。那运8这个飞机，它其实啊跟我们的空军的什么飞机很像呢？跟我们的 C-130 栋的运输机很像。它其实呢是当年那个前苏联所开发出来的一款运输机，中国大陆把它这个那个制造权啊，就是买下那个转移过来以后啊，就变成中国自有这个特那个智慧财产的东西了，就开始拼命造，然后有各种的改进型。其实啊，比较值得大家来注意到是什么？是这一次有一个飞机叫轰六，轰六其实说真的，那个飞机更老爷爷，你知道吗？因为这个飞机啊，轰六它其实在1950年代，你看就是这个那个苏联人就造出来了，苏联人造出来那个飞机叫什么？叫 TU-16，叫关哈、它是一种轰炸机。那当时那种轰炸机是用水平的，你看它这个飞机看起来怎么样也都不先进，而且你知道吗？它上面还没有冷气啊，很热啊！哎，对，很热，这么可怜啊！所以你看，现在你哪听过还有飞机上面没有空调的？真的啊，对，没有空调代表没有舱压，也就是它飞不高嘛。那但是呢，这几年呢、这大家都看到，就是说轰六这个飞机垂垂老矣，连西方人啊，西方的这些军武观察家都认为，老共这个轰六这个飞机啊，已经是老狗变不出新花样。那还派这么老的去，就是反正就是飞机老去飞一飞这样子吗？啊，倒也不是 哦，因为最新有一个新的画面出来了，就是中国大陆弄了一款新的轰六 K，K 就是汉字改的那个字首，也就是轰六改。他把轰六换了一个新的发动机，然后原本轰六他只能挂两枚这个鹰击八那个63飞弹，这下哇一口气挂了4枚，哎呦多一倍啊！对，多一倍。你看多一倍，你看一架4枚，2架8枚，3架12枚，4架16枚，5架20枚，20枚朝向一艘美国航空母舰一起丢过去。所以他这样子飞还是有他的意义跟目的在，要告诉大家其实我有在改了，不是像你们想那么老这样子。没错，雄威现在真是举一反三，他就是这个用意。而且你知道吗？石垣岛、宫古岛这个地方又很有奥妙哦，因为。如果好有参加过那个2006年跟2007年那个美国的这个勇敢之盾演习，你大概就知道，美国那个时候勇�敢之盾演习在西太平洋地区集合了3个航空母舰打击群，主要呢就要针对可能一个是北韩，另外一个就可能是台海之间有战争。那时候我们所看到的讯息啊，美国基本上来讲，他把航空母舰摆在台湾的东部海面的时候，就摆三个地方，石垣岛、宫古岛附近一个，然后这个花莲、宜兰交界那个外海，大概在300多海里又一个，然后那个另外最后一个是摆在哪里呢？就是绿岛、兰屿。
东部海面，大概在300海里又一个，所以从石垣岛、宫古岛这个地方过去，根本就直接就是冲着这个来，哎，就冲他演习的那个方向。没错，这个区域也是认为哈，其实是大概台美台中三方啊，特别是中国大陆现在也有航空母舰了，都了解到这一块海域啊是最适合美国海军航空母舰进行作业，所以他现在增强了在这个区域的这个搜索。那同样，我刚刚就讲了，既然要从那边过去，同样他的飞机就会对钓鱼台这个地方形成威胁，所以日本哦航空自卫队他们就讲，那个光是啊这个前三个月哦，从那个7、8、9这三个月，航空自卫队飞机紧急起飞多少次，你知道？185次啊，平均一天两次，就是天天啦、啊，已经三个月才90天啦、啊，对啊，对啊，超过了、啊，对，所以一天至少两次啊，所以日本航空自卫队都被老公给超翻了、啊、哦，所以现在这样不只呢是两边啊在天上飞的吸引人啊，其实中国大陆我们可以讲他心机很重嘛，怎么说？因为呢他现在呢在我们看新闻还主动公布，很罕见哦，主动公布了他们的核子潜艇的一个部队，让我们讲了所有的这些事情呢，不管是公布啊要藏啊。要展现什么武器，其实都是有目的的。那这次是用什么目的，还是单纯只是想炫耀一下而已？小伟哥，这次啊，他透过那个央视的那个四套，也就是 CCTV 的第四频道，他主动公布了中国这个核潜舰的部队，因为他说这是中国核潜舰部队成军42年以来首次对外公开。42年，我藏了42年，我终于肯公开了，是怎么？应该这样讲，这42年大家都知道有它的存在，对，甚至于2009年，对不对？那时候中国大陆海军建军60周年。的时候，他们办了一个这个国际的关键事。那个时候，中国大陆的这个那个091核子攻击潜舰跟092核子弹道飞弹潜舰都出来了。那那次他出来，那次其实大家都已经知道，那等于说中国大陆正式对外曝光嘛。那他那次曝光来讲，他其实是曝光091、092。那这一次哈、啊，他借由 CCTV 四套曝光来，我后来仔细看了一下他的影片，还是091、092，把我吓坏了，因为网络上有人说是094，哦，就是新的哈。对，然后结果可是我仔细瞧，认真的看，从他的帆照后面，那个091啊，动92的帆照后面是斜的，那094近几它后面是直的，哦，从那个地方一个小小的差别，哦，好险，那个一看是092，那当然。092这个潜舰其实已经用了很久很久很久了，而且它配备的是什么？巨浪一型的战略弹道那个弹道飞弹，那个弹道飞弹还不是洲际的、啊，它基本上它这个那个巨浪一，它只能打大概2500公里，所以美国人也不太担心。那这样公布这干嘛呢？哎，公布了以后，这个2500的加上2500公里的飞弹，加上092的战略弹道潜舰，因为那个潜舰又很吵，那个西方媒体，那个西方这个军事观察家亏他叫什么？水下火车头啊，就是太吵了的意思，哎、就根本就没错没错没错，你过来一战舰就把你给轰倒就对了。但是呢，他这次公布了以后，他已经官媒主动宣布有这个东西在，那就代表他现在这个东西已经老了，因为老了嘛，快不要了，快要退休了，让他大家看一看啊，有这个东西。那接下来下一步094。其实中国大陆也丢了一张照片出来，但是详情如何大家不知道。但是094它可以配备那个巨浪二号称这个射程就有将近6000公里啊，就很吓人了。这就是洲际的啦。哎，如果从那个中国大陆出海以后，越过第一岛链，越过第二岛链，还要打到美国中太平洋去射一个飞弹，哇，那美国人不见得抓得到它哦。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这是他对美国形成战略核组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里程。另外，既然我已经公布了092了，那代表后面大家已经只听楼梯响，还不见船不开了，就应该是真的的意思。还有更新的096，就代表096可能也快要出来了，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了。哎呦，所以呢，这个就会让军武迷也非常的一个。